对了，小姐，文月在外面，她想跟你说话，可以让她进来吗？嗯，请她进来吧。嗯。啊，你进来吧。谢谢春儿。少奶奶，我是来向你道歉的，我不应该用那些恶毒的话骂你，我对不起你。我不怪你，在那种情况下任何人都会很冲动的。你真的不怪我吗？其实这倒让我看到你真性情的一面，你是一个讲义气可以共患难的人，我真羡慕天雄，他能交到像你这样的好朋友。其实我没有你说的那么好。来坐。嗯，文月小姐，你不要这样叫我，你叫我文月就好了。啊，好，那以后我就叫你文月。嗯，可是你也要答应我，不准叫我少奶奶，要叫我玉华。那怎么行？我爹会骂我没大没小的。就说是我说的呀。难道你不想交我这个朋友了？好好好，我就叫你玉华。好，那咱们俩就这么定了。嗯。文月，嗯，我知道你从小就在陈家长大，对陈家很熟悉。我刚到陈家，什么都不懂，往后你可要好好教我。哎呀，你可问对人了，陈家大大小小的人和事没有我不知道的。陈老爷平常不爱说话，其实心地最善良了。还有少爷，他其实就是个痞子啊。没有啦，少爷人特别好，他从来不为难我们下人，只是他比较爱玩，他对我和君山啊就像亲兄妹一样。我们从小一起长大，小时候三个人一起闯祸了，少爷挨的打总是比我们多，然后呢，他和君山啊都很疼我的，只要我一哭，他们两个就心慌了。给，这是我们家小姐让我拿来还你的。这是？以前放风筝那一次，从你身上掉下来的。原来被你们捡到了，难怪我怎么都找不到呢。谢谢你啊。既然已经是毫无意义的东西了，我们家小姐不会像某些人那么无耻，拿去转送给别人。君山，啊啊，少爷，哎，那不是春儿吗？他找你什么事啊？啊，没什么，少爷，你找我有事吗？我感觉有点闷，想找你陪我出去走走。我？嗯，没关系的，仇庄那边已经有福伯在了，随便走。
愿意接受他过去的一切，你现在怎么还是？我说的那些话都是真的，我心里面确实也是那么想的，可是我也有心情不好的时候。坦白说，我是在自欺欺人。我不相信天底下会有哪一个男人能够容忍自己妻子的心里面还有另外一个男人。君山，如果是你，你做得到吗？少爷，其实每个人都会有过去，包括你我都一样。我认为只要少奶奶嫁给你之后对你忠贞那就够了，你为什么非要去计较过去她心目中的那个男人到底是谁呢？这些道理我都明白，但是你一定要打开心结，勇敢地去面对少奶奶过去的一切，否则你们两个人永远都不会快乐。奶娘说你搬回来了，所以我就不请自来了。你站在我后面多久了？有一阵子了，我看你又是发呆又是叹气，在想什么呢？没有，我……你不用解释了，我知道你还是无法坦然面对少奶奶，对不对？我只要想到这件事情是因为我处理不当，才导致他们夫妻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就良心不安了。君山，伤害已经造成了，再怎么懊悔也没有用了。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极力撮合他们，只要他们夫妻感情好了，就什么问题都没有了。我担心的是少爷，他心里面还是有芥蒂的。是啊，少爷从小就争强好胜的，少奶奶心里喜欢的又是别人，这是非常伤他自尊伤他颜面的事，所以千万不要让少爷知道那个人就是你，否则就糟了。我担心的就是这个。来啊，除了彩园陈家宅院我几乎都带你走了一遍，你既然决定留下来就该常常出来走动，让陈家人啊都认识你，你也可以认识陈家上上下下的人了。哎，玉华，我想问你一个私密的问题。你
跟少爷有缘房吗？玉华，你已经三度进陈家门了，经历了这么多事情，我相信你也应该清楚少爷对你的感情。难道你还是不能接受他吗？我知道他为我付出了很多，可是这种感情跟男女之情是不一样的。玉华，你是不是对君山还没有忘情啊？你怎么知道我跟君山的事啊？从小到大，君山没有一件事情瞒着我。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呢。玉华，如果你对君山无法忘情，我鼓励你争取，我也会逼着君山去面对他自己内心的声音，去选择他真正喜欢的人。我对他的情已经结束了，从我决定再回到陈家，我就做了抉择。这不仅是对君山，也是对天雄，对我，甚至对君山未来的妻子，都是我该有的态度。谢谢你。文月，你也喜欢君山是不是？我们俩是英雄所见略同啊。如果你还不放弃的话，我们俩来一场君子之争啊，绝对的公平，绝对的君子，真君子。你是一个幸运的女孩，我衷心的祝福你和他能够有情人终成眷属。至于我决定接受命运的安排，从前的一切我要把它通通忘掉，我绝对不让过去成为我们四个人之间的困扰。文月，相信我，我一定做得到的。玉华，这个文玉神秘兮兮的把我们约到这里搞什么鬼啊。哎呀，我去找他。哎，算了，再等等吧，反正从小到大也不知被他算计过多少回了，不差这一次。玉华，文月，你怎么把他们也叫来了？你总得让我有个心理准备吧。心动不如马上行动啊！我约了他们去郊外踏青。我不去。哎，玉华，你们迟早都是要面对的，那还不如早一点面对啊。可是这么突然，太尴尬了。没关系啊，我估算过了，尴尬也只是前五分钟而已，从第六分钟开始，感觉就好多了。我明白得很，我知道你现在最大的顾虑不是不知道该如何跟少爷相处，而是你不知道该如何当着少爷的面跟君山相处，对不对？
你说过了，你要把过去都忘掉，绝不让过去成为我们的困扰，那你就要勇敢地面对啊。啊，不，走吧。哎呀，走啊，文玉，走啊，走。少爷，金山。石头人了，是不是因为我今天太美了？是不是玉华？玉华，少爷，自从你出国以后，我们就再没有像这样出来玩过了。啊，是啊，我们很久都没有一起出来玩过了。哎，君山，君山，你记不记得小时候我们三个经常偷偷跑出来玩？我走不动了，你和少爷都抢着要背我的。我帮你揉揉啊！不不不，不用，让君山帮我揉就可以了。君山，有没有肿啊？要不要背你去医院啊？哦，不用了，少爷，我稍微休息一会儿就行了。少奶奶走得慢，你陪少奶奶先走，我跟君山稍后赶上。可是你的脚受伤了。没关系的，我说了让你们先走，你们就快走吧，快走啊！走啊！哦，那就这样吧，我们两个先走啊。啊，我可是……哦，没事的。文月有君山照顾吗？是啊是啊是啊，你们快走吧走吧，君山会照顾我的，快走吧。那，君山，我脚疼，你给我揉揉脚。你脚疼，好了，别装了，快起来，起来吧。啊！君山，你变得越来越聪明了。不是我变聪明了，是你真的很笨呢、啊。谁不一眼就看穿了？你敢说我笨？你胆子越来越大了。你本来就是笨嘛，你就是笨嘛，让你说我，让你说我。哎，啊！君山。少奶奶和少爷肯定能和好的，希望能如此吧，要不然我真的是罪孽深重了。君山，从今天开始你就不要故意躲着少奶奶了，你要把她当成普通人对待。你呀，不要故意躲着她，你越这样她就越不自在，你要用一颗平常心去对她，日子久了她就自然了，对不对啊？对不对啊？知道了。
玉皇，啊，我只是想对你说，以后我们两个可以常常像这样相处在一起。嗯。玉皇，君山和文月他们两个还没有跟上来，要不我们在这里休息一下，等他们。好啊，来，坐这里吧。坐。谢谢。嗯。没事吧？啊，没事。过去常听人说白头偕老，总以为这只不过是一句应酬话。现在看来，能够这样相互扶持到白头，才是人生最大的幸福。是啊，这就是所说的老来伴吧。人生所追求的，就是如此。玉皇，只要你愿意，我愿意做老婆婆身边那位老爷爷。看到他们两个这么恩爱，我忽然想起了我爹。从我懂事开始，我爹身边就一直缺少一位这样的伴侣。他已经一个人孤孤单单地走过了这么多年。我想他之所以这样委屈自己不再续弦，应该都是为了你吧。他是想把他所有的爱都给你，这就是天下父母心啊。嗯，老娘，老爷来了。哦，老爷，没你的事了，下去吧。是。这是，啊，这是鸡汤。我喝不下，你快趁热喝了吧。我听说啊，多喝点鸡汤对眼睛好。啊，君山这两天正为绸庄的事情忙着呢，没时间照顾你，所以我就叫丽梅替他炖了鸡汤给你喝。啊。来，快喝吧，别辜负了他的心意。哎，谢谢老爷这么疼惜君山。和我。啊。老爷，这颜色您喜欢吗？这是为我做的呀。我看天气渐渐凉了，想给您做件夹袄。
谢谢你。我比比看，看大小合适吗？啊，好。太阳快下山了，他们也该回来了吧？哼，他们会去这么久，肯定聊得很投机。怎么样，我是不是一个很好的红娘？嗯，文玉，你真是个善解人意的女孩。怎么了？嘴巴上抹蜜了？说话这么好听。回来，我们等你们等了好半天了，怎么样，好玩吗？哦，你还敢说，明明是你丢下我们两个的。我，哎，少爷，你还不好好谢谢我。文玉，少爷跟少奶奶走了一天了，让他们回房休息吧。哦，多谢你费心，文月，也谢谢你们，我今天过得很开心。小姐，你怎么到现在才回来呀？你真会照顾你们家小姐。我当然要照顾我们家小姐了，免得呀又被有些人欺负。春儿，你怎么这么说呢？哪有人会欺负你们家小姐？陈家人都是老实人。那就难说了，有些人表面看起来老实，其实啊一肚子诡诈。春儿，啊，对不起，我累了。春儿，陪我回房去。嗯。君山。君山，你跟玉华主仆过去认识吗？有过什么不愉快？少爷，你怎么会这么问呢？刚才我看春儿句句话都冲着你，好像对你很不满似的。少爷，少奶奶嫁过来没有多长时间，跟君山都没有见过几次，怎么可能会不愉快呢？是不是君山？君山，我在问你啊。对啊，文玉说的没错。如果你们两个之间有什么误会的话，一定要告诉我。你们两个，一个是我兄弟，另一个是我妻子，我不希望你们之间有任何不愉快的事情。少爷，我跟少奶奶之间真的没有什么，你一定要相信我。哇，你是怎么了？急成这样？我又没说不相信你，君山。好了，我们也进去吧。
君山，哦，愁眉苦脸的，有心事啊？没有。来，跟娘说，什么事情让你这么心烦呢？没有。少爷问了一些话，让我很担心。少爷问了什么？他怀疑我过去就跟少奶奶认识。他已经知道你们的事了？没有，只是奇怪，为什么初儿见了我就跟见到仇人似的。那你怎么说的？我说了谎。哎，没承认就好。君山，你千万要记住，任何事都可以坦白，唯独这件事在少爷面前绝不能露出半点口风，懂吗？君山，我知道你老实，可是事有轻重，善意的欺骗不全是坏事，有时候只是为了不伤害人，知道吗？娘，可是我每次为了少奶奶的事欺骗她，我都觉得自己是在伤害她。傻孩子，你们俩的感情就像亲兄弟一样，你想想看，如果她知道少奶奶看中的人是你，你想想她能忍受吗？所以为了陈家，为了他们俩的幸福，你得保守这个秘密，懂吗？有一个办法，就是让你和文月尽早结婚，只要你们结婚了，就可以证明你和少奶奶没有瓜葛，少奶奶也可以全心的接受少爷，少爷就没有理由再怀疑你了，大家也都可以快乐的过日子。哎，就这么办吧，我找一天禀告老爷，让你和文月尽早完婚。嗯，好了，早点休息吧。嗯。我真是不孝，竟然到现在才察觉到爹的孤单和寂寞。天雄啊。有事吗？没什么事。你过来坐会儿，陪爹聊聊。哦。爹知道你最近为了玉华的事心里很苦，不过感情的事啊，是需要时间来培养的。玉华她是一个名士里的好女孩，她会理解的。你要有耐心，千万不要轻易的放弃啊。我知道。人家说，十年修得同船渡，百年修得共枕眠。可见要做一对夫妻还真不容易啊。虽然玉华一开始把金钗交给了别人，但到最后跟他结婚的对象却是你，这就是你跟他的缘分。是，我和你娘虽然情深但却缘浅，夫妻之间的情缘还不到两年，这事啊贴着一辈子最深的哀痛。爹啊，爹要说的就是夫妻之间一定要懂得互信互谅，所以金钗的事啊往后就不要再提了。我希望你能够敞开胸怀接受玉华的一切，这样你们才能够做一辈子的夫妻。爹您放心，我一定会珍惜我和玉华的夫妻情缘。嗯，那就好了。嗯，你长大了，爹的苦心没有白费，这样也算对得起你死去的娘了。嗯，
啊，时候不早了，你也早点回去休息吧。爹啊，你也是。嗯，去吧。嗯。他之所以这样委屈自己不再续弦，应该都是为了你。他要把他所有的爱都给你。这就是天下父母心啊。喂，起来，快起来，哦，起来啊，我有话要问你，哦，快。少爷，你又问我什么？哇，你怎么了？怎么慌慌张张的？你在怕什么？我好了，对不起了，我知道你刚才已经睡着了，把你给叫起来，吓着你了是不是？啊，我刚做了一个决定，实在是太高兴了，所以忍不住要告诉你。跟你也有关系的，什么决定？我呢，想撮合我爹和你娘。我娘？少爷，你怎么会突然有这种想法？啊，我爹呢，这一生都是为了我，委屈了他自己啊，一个人孤孤单单的过了20几年。你娘也是啊，为了你，忍受了20多年的寂寞。娶奶娘？嗯。啊，为什么突然有这种念头呢？爹，您的前半生呢都倾注在我身上了，现在我已经成婚了，所以呢我也希望您能好好享受您的后半辈子，找一个伴儿跟您分享快乐，分担忧愁。20多年了，我已经习惯了一个人生活，更何况我放不下你娘啊。爹，往者已矣，来者可追，而且娘去世这么久了，您不能永远都活在这张画像里啊。之灵知道这件事会怎么想呢？爹，我相信如果娘知道我这个提议的话，她一定很高兴有人照顾你，更何况这个人
是娘临终之前所托付的人。如果没有奶娘的话，可能今天孩儿还无法跟您见面呢，更别说叫您一声爹了。当年因为我的私心，已经让天雄取代了君山在陈家少爷的身份，如今我怎么能再让自己取代陈夫人在陈家的地位呢？娘，啊，你怎么不说话？我是一个下人，怎么可以不顾自己的身份去高攀老爷呢？我不能答应。哎呀，娘，我自小是在陈家长大，我把陈老爷当自己的亲爹一样尊敬，我相信陈老爷的为人，他对您呢，一定不会有门第之见的。就因为老爷对人太好了，所以才不能得寸进尺啊。娘，为这事啊，我跟少爷都已经商量过了。少爷说，您当年辛辛苦苦把他带到泸州来交给老爷，然后也含辛茹苦牺牲了20多年的青春照顾他长大，无论是从恩情还是亲情上，您都是最适合做他母亲的人选。他真的这么说？他真的希望我做他的母亲？不知错对。